看嘛无要紧，长长底拢无要紧啦，嘿，反正咱大家心情放较轻松的吼，嘿啊，放较轻松的吼。好，吼，安尼无咱就请着三听先好啦，大家晚。咱头拄有看到王凤仪甲遮的时阵问过一个人，伊讲伊平生无为减他人啦吼。啊问讲伊甲因某囝有听话也无听话，安怎处理？伊讲伊就甲拍。伊讲安尼要安怎讲是吼，无亏待人的吼。啊，即句话互伊话去联想着我前两工仔去高雄上课吼。我感觉伊句话，我感觉伊讲了真好用，啊，咱就甲讨论看卖。咱定下拢讲相由心生嘛，啊，伊是讲万物由心造，其实是共款。嘿啊，今日甲老公司伫个车顶上甲讨论讲，咱爱倒平倒平，安尼是毋心造万物，安尼对啦吼，心造万物嘛吼。啊，就是讲咱定咱修道是咱定管拢讲即个观自在啦，自观自在，观自在啦，啊，不管是爱反观自证，咱拢定爱讲。但是往往吼，咱人啊吼，人啊吼。人拢会咧卖命，就是讲人在这个世间中的时阵啊吼，人讲当局者，其实有当时啊，你讲咱反观自证，咱家己就一定卖忘去啊，咱免怎反观自证？就袂输讲这个行顶悬火尘就卡甲厚嘟嘟啦，你免怎照你家己，你安怎照你嘛照袂清楚。你不过嘛是用你意识去照你家己意识，安尼敢看清楚？这个时阵看袂出来，伊教一有真好看。我感觉是感觉伊这个方法是足好。好，既然讲是相由心生，既然是讲心造万物，安尼咱无在内观，咱就换外观。因为咱的外观的一切像人事物，完满无完满，是拢咱内心的显照。换对外口看倒转来，我是今日听小妹讲一句，我听着真惨。我今日看伊做这个动作，说民间做这个动作，我感觉足袂顺眼。这就是咱内心有所不足。是啊，我甲阮阿兄无查斗阵，咱有所不足。这就是咱的无完满。换对遐看倒转来，咱无查由内往外，咱就由外往内看倒。安尼嘛是一种的观照哦，毋是讲着一定爱看家己的心哦。啊，心里内底免怎看，啊无查花开摕出来看卖，啊免怎看，看起换对外口看倒。互我感觉这个方法嘛是真好的方法嘞，因为咱也不是咧看人的问题。咱若要讲吼，人的问题好，迄是讲三字讲的嘛。啊，要讲家己的问题，有当时咱家己毋知咱，这就是上高。但是用看别人的问题来反角度转来的时阵，安尼你的问题显现无所遁形。是让我感我的是大袂好势，是让我感觉我某袂好势，是让我囡仔毋听我的话，啊是让我甲人出门讲无论有诶，就爱甲人大细声，就爱甲人问题。这个时阵反观倒转来的时阵，咱来看咱家己问题，就非常清楚。头拄我后来吼，去阮太太一个朋友因兜，啊，同我去处理一件代志，啊，讲起来嘛是安尼，希望甲大家分享看卖安尼。因这个朋友啊吼，因爸爸吼，少年甲大汉毋捌摕甲1箍哦，开来维持这个家庭生活相伴。啊，自少年甲即摆70外吼，不管是拢有小三。对，毋是我这个小三啦，是另外一个小三啦吼。啊，小三是较早有固定对象，即摆是无固定对象。啊，70外岁嘛拢行迄个小师傅。啊，有驾照开，甲无驾照，伊叫人靠驾照嘛无。啊，即摆这个爸爸吼，去甲这个女儿开一只车，啊无驾照开车，啊佫不管是爱啉酒，啉去小师傅，然后啉到对人。这代志舞着真大条，你像啊，即届迄个英国个无，去弄着送炮仗个啊。叫前头做，遐转来迄陪咧甲人当陪爸。啊，这女儿经济佫毋是真好，叫当来听他放啥。啊，大家都为着即只车吼，伫遐烦恼讲啊，即只车安尼到底是要安怎处理？啊，其实这女儿的先生嘛已经做非常不满，感觉规只车都拢伊在开啊，对无？嘿啊，啊因爸爸，你甲想讲人无正，你甲想讲伊的经济哪有可能好？像人生啥物款，咱想嘛知影，但是伊就感觉全世界人拢亏。啊！你甲想安尼，咱就知影讲伊人生啥款，因为咱是感觉咱开遍全世界的人，是安尼，所以咱会不断是反省咱家己。啊，会感觉讲咱全世界人拢亏欠的人生啥款，其实咱也真清楚。啊，重点啦，这只车要安怎来下？有人提议，甲袂掉，哇，袂掉，这个因爸爸可能过去可能会上升哦。
爱一个，因为无理性嘛，因为你会共做这个动作，车招了，你会去共拍锁匙，无平常人讲，车就不共开去。啊，一敢车袂出你开，你甲想这人敢有理性？绝对无理性。你这车甲卖掉的时阵，这爸仔囝之间的问题啊，吼，会衍生真大。啊，所以讲就咧家己咧做所有就伫遐家己。讲其实这真简单，因为这个爸爸一定无钱通去修理车，你只要内底一个零件甲拔掉，啊车歹去嘛，要无钱通去修理就开。啊，佫有一个方法甲牌拔起来，啊，就讲迄工开厝啊，就有欠税，啊，都警察甲牌拔起来，啊，就无车牌，啊，就无敢开。啊，佫有一个方式，就是讲因这个小儿子吼，啊，就教啥，讲因这个小儿子甲开去，啊，佫拄警察直接叫扣，对无吼？啊，车嘛无法度啊，吼。扣就扣13嘛，伊讲你钱若来看，就无钱，我去赎车的，安尼即嘛是解决。就是讲，有当咱要解决代志吼，有真济方法。所以讲，我今日有甲老公司咧讲啊，譬如讲啊吼，咱刑区顶准讲咱若无破病，有人无破病得食药啊？无吧？无破病，咱若无破病是免食药啊。咱心嘛无病吼，就无需要发问。这84000个发问是因为咱的心有所病。到延伸出84000个范围来医治咱的心病。咱外口的现象，这就是咱的病因，咱的来看咱的病情。你去甲人就是外口这内底去看，所以咱在看人的医生在看人的时，伊是用观看，赞美是上尾啊。伊是讲看你这个面就知，哦，这面全斑了，这面搁这样，这看一定大概就安尼看，伊就能够看出端倪。咱会来看外口的一切项，其实咱会通看到咱心内到底患有啥物病。这个病就是要来互咱找咱的良药。啥物是良药？圆满，我讲有足侪方法通我处理，但是无圆满，迄落毋是良药，是药啊，但是毋是良药，迄是方法，但是就是好药。就是爱去找一个有法度圆满。当你看你外口所有一切拢圆满啊。其实啊，咱的心就无病，但是有所不足的所在，有对无好势时，咱的心就是还佫有病去啊。譬如阮兜经济无好，一定我拍算，我伫运用钱的时阵有问题。人租一间厝，我即摆在住喺附近，人租一间较7000外箍尔。我就一定爱住一间，租迄一间2-3万箍来住。当然你无钱啊，因为你的钱开销真济啊。佫看，人一个月趁5-6万，就租迄尔。我一个月才趁一个3万外箍，我住偌济，我若薪水就甲我的厝加了。当然你有问题。这个问题咧，就是反反自强。经济有问题，大家敢拢出事拢好个人嘛无啊？人是我大个，就是咱的问题。对于外口的问题，找出你内心的问题，解决你的问题。有当时这个问题是安尼，伊即是一切即是一个问题解决，全部的问题总解决。全部的问题就是规这个问题，这个问题会延伸全部的问题所在，所以咱爱去找内心去找，咱到底咱迄个念头，是安讲念头，伊的源头，念头的源头到底伫倒位？咱伫咱的病时，咱嘛爱知影咱的病某到底伫倒。你讲我就头壳痛，问题就毋是头壳才引起的啊！你家己头壳痛是治袂好，你爱较真正甲你的病某找出来。相对对症下药，甲有法度解出你真正咱内心所缺乏的迄个，即唯有啊反观自强。我讲确实无法度反观自强，咱由外观照倒来，其实嘛会拢找出咱的病。希望大家有法度甲咱的身躯边一切缘拢会用圆满消圆，咱的人生就圆满以上来。